乖宝 Kids， 你好，好想吃啊！朋友们也想吃吧？超人，超人！啊！蹲啊！蹲，停下！哎，超人怎么了？蹲啊！咳嗽的时候要挡住嘴巴，像这样。这样子。Good。蹲啊！蹲，不可以在沙发上跳哦。OK。这是什么气味啊？钢铁侠，停下！做饭的时候不要玩手机呀！啊，没错没错，朋友们，火很危险哦，玩手机不可以的哦。Good， 是游乐场，太棒了！去那边玩吧。还有我，你好。哇，蹲，玩跷跷板吧。好啊，耶！是乌云呐，下大雨了呢。怎么办？